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小天鹅的7.5公斤的变频洗衣机。这个变频洗衣机啊，它有一个故障通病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吧。按电源，然后呢，我们按照脱水吧，按启动。这种故障啊，我跟大家说一下吧。它有时候能够脱水，有时候不能够脱水，有时候能够正常洗衣，有时候又不能正常洗衣，有时候呢只转一边。出现这种故障现象呢，这款洗衣机的通病都是那个变频电机有问题。你碰到这种故障现象，它这里啊还会出现一个故障代码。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个故障代码就是 F4。你看到出现 F4这种故障代码，你一般就更换那个电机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这个变频电机它是白色的，等一下我们把它翻转过来看一下那个电机是什么样的。我们先看它的故障现象，这里等一下会出现 F4。这是你看，就是这一款洗衣机的通病来的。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它就会出现这种故障现象。那看到没有 ？F4，我现在都摁不亮了。F4出现这种故障现象的话，就是下面那个电机有问题。你更换它，根据我经验的话，我换了10台，这个故障就解决了。那其他没有毛病的，就是那个电机有问题。我们把这个洗衣机给它翻转看一下，那个电机长什么样的。这个洗衣机我已经放倒了，我们把它的防老鼠的这个盖子给它打开。哎呀，有点难打开哦，暴力打开吧。这个洗衣机也坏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电机，白色的。这个电机啊，这个地方很多线的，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？它正常的电机它是3根线嘛，但是这个是很多线，这个是变频的电机来的。出现这种 F4这种故障代码的话，你直接更换这个电机，这个问题啊故障啊一般就可以解决了。但是现在我手头上又没有这个电机，只能从网上买一个回来了。一般的五金店啊，或者是洗衣机专卖配件的那个店里面啊，都没有这个电机的，因为它不一定备有，所以说要从网上买才可以。它里面结构也挺简单的，一般都是这种故障，其他没有问题的。因为有些人不懂的话，他以为就是出现F4啊，或者是水位传感器的问题，其实不是的哈。你更换多少个水位传感器，这个故障一样存在的，只要你更换这个电机就好了。这个是经验分享来的，如果你没有碰到这种情况的话，你没有更换电机的话，你这个经验你是学不来的。以前我碰到过类似这种情况，碰到的太多了，然后呢，直接把这个经验啊免费分享给大家，让大家少走弯路，是吧？这样对大家可以说，有一个很好的帮助吧。你可以关注我，然后呢，观看我视频，你会学到很多的东西来的。我这个都是实战操作来的，不是从讲的什么理论啊，我那不讲理论的，集中实验结合，碰到什么问题就解决什么问题，也不会弄虚作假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